哇，看这香肠熏的流油了，红红的，好好看。哎，这是最后一点香肠了，今天晚上打包完就没有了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勇，欢迎大家收看我的视频。熬了几天，昨天晚上输完液，今天终于好很多了。然后今天晚上再下去输一碗，就差不多了。那都估计还有个，自己应该有个300多斤。 然后今天晚上搞100多斤吧，香肠没多少了。哎，今年总归来说，熏腊肉做香肠这一路走到现在，真的不容易，中间经历了各种各样的事情，总归是最后一批还算是比较给力。 三大厨居然做啥好吃的？我带了甜酒给王秋肉过来。孙子，啊，我觉得甜酒是他大儿子。今晚三大厨要给我炖鸡汤喝。馋火炖鸡汤给你。三大厨的厨艺我是非常相信的。你说家里有个女人，你说这多幸福啊！鸡蛋拿出来呀！啊，鸡是我来的，我要去把鸡。 我去拿鸡过来啊！还剩了3只鸡，今天发的剩下的，看这鸡多漂亮，拿这只鸡，鸡来了，我把这个袋子破开啊！哎呀，这只鸡有4斤多，哎呀，这种冰的不结霜的冰箱就是好，看一点冰都没有呢。 哎，料酒，等一下打点料酒，把这个冲掉。好，我去拿。等一下，麻烦你。你今晚尽管发挥你的厨艺。这个就炒给两个小朋友吃的。好。冰的一夜就冰成这样子了，冰箱效果还蛮好的。嗯。金黄金黄的。是啊，这鸡是不是直接放锅里面？ 等一下，我还没洗呢，这边边刚放了10天洗的。好了，我放这里，我去给你拿料酒。料酒还有葱啊。这天气天天下雨，哦油，料酒油，生抽全部给三大厨拿过去。料酒来喽。 应该要提前把汁拿出来解冻了，应该就切出来再焯一下水就比较好一点。来了吗？一揉一揉，来吃。这鸡剩的还在里面。而且还没煮到，还要个水红的，还要煮一下。我可怕了。哦，放盘中。来，我来。 你不解冻那个血丝，那个红红的那个东西，炖出来汤喝。鸡剩都在里面了，那个冰箱效果很好。如果是冰柜的话，就没那么好的效果。掉了。怎么这样？这个鸡肉煮熟了。 开始柴火灶炖鸡模式，轩，召唤你的奥特曼出来烧火呀！这一锅汤够大，今晚上敞开肚子喝。焯下水，那个汤就没那么油。哦，你今晚喝，你先喝，爸爸后面喝好不好？爸爸先喝，你先喝。没事，让你跟妹妹先喝。现在放党参吗？先放党参，红枣跟枸杞后放。 慢慢的，全出来了。你不用烧火，你去看你的书，你再看你的寒假书会呢。哎，这种柴火灶炖出来的汤就香一点。有营养一点。那个青菜在哪里？嗯，有白菜吗？买的还没吃完吗？哪个？有白菜吗？剩的紫的红萝卜的。白菜，有白菜就手撕炒饭好吃，不用刀切，我来吃。弄点红薯粉，就是。
卖的剩下一点点，还剩2斤。辣椒我不吃，太辣了。好，行，那你去喝鸡汤啊。今天煮的时候比较入味。何丽娟，等一下炖好了鸡汤，明天加点红薯粉给你吃啊。好。姨妈，我来了。发苗在包碗那里。白菜好嫩啊。爸爸，快点，我饿死了。你饿死了？好，爸爸加快速度啊。还有啥要吩咐的没有？上辣手。再拿点那个腊肠，隔水蒸，给它沾入辣椒油吃，好不好？腊肠。蒸。你要吃原味，还是麻辣？麻辣的吧，原味的拿一条，麻辣的拿一条，两条就够了呗。不要晚上不要搞多了。可以。哎呀，刚刚打包剩几条吧，应该是麻辣的嘛。来，这里刚好四根麻辣，一根原味。不要辣一点，我刚刚菜把都洗干净，放这里。我哥，都是烟熏的。哥都放你。已经没有风干的了。你说辣椒，辣椒。昨天晚上搞到了辣椒油嘞，在桌子上。辣椒，冰，辣椒，冰，冰。上次那个香肠散的原因我找到在哪里了，肥肉多了，肥肉多了它就散。你看这个肥瘦均匀的，你看，好紧的。就是也有一点那个肥肉多的，你看这个肥肉多一点，再软一点。明天我自己做。把那个瘦的给几个朋友们给我分均匀。熟了没有嘛？呀，放到你放那里去。饭它已经回身了。走了。没有，我那个锅坏了，然后那个饭飞升了，还没煮，你阿姨还没煮，我以为我煮，我在看，我以为怕煮呢，我一看一下，哎呀，是不是这个锅烂了？我看它放在哪里，它咋没忘记？我估计就是从上面那个。上面一个门那里落下来的，把它蒸完之后再切片，然后去沾那个辣椒，辣椒味，自调味。这个小女孩在思考啥呀？她思考她的甘蔗剥皮。哦，你的甘蔗剥皮呀、啊？她要问我要烤羊排，她说姑奶奶，我喜欢吃你烤的羊排，是不是？大家有见过这种厨房没有？边做饭还要边烧水。水精彩。人家广东人就是要水往里面走，是吧？这叫水建材，这是传来的、哦。那我把这里再搞个洞啊，多做点。那就不行的，要自然的。去甘蔗里面。啊。我们萝卜吃的剩一点点，我把它吃完，别浪费了。要吃口水就吃口水。这是你来的，啥嘛？就是这个原汁原味蒸出来，然后再沾那个辣椒。这个香肠漂亮。就是这样子，隔水蒸出来，然后切片。女司机，拔草，嘟嘟。把隔水蒸的，看看好不好吃。上次我哥在小北家里吃了多少天？吃了4天哦。3天。都是隔水蒸的。4天。你要沾那个辣椒味。就是要这样吃了。嗯，对，香肠不要炒的，是炒的。不要炒了，不要炒了。对，我也就喜欢吃那个蒸的香肠。真的香一点，原汁原味嘛。乘凉乘凉。我也是。上哪里去？我妈的，等一下还可以烫青菜，烫到里面当。先把。你哪个别个打的去？还有其他吃的？太咸了。你这个烧锅太小了，要买个电动烧锅。点灯。耶！红薯粉也泡好了，等一下可以打汤喽。等一下，那个鸡汤下面喝点汤。今天没吃饭，肚子饿了。来吃玉米啊，爸爸给你们俩盛饭，好不好？你用这碗，妹妹用小碗，你是哥哥，你用大碗。这一个女人在厨房里忙碌。然后等着吃，你说多幸福！被辣椒呛的，呛的也幸福。湖南的朋友们，看见这道菜别流口水哦！这俩油里啊，这天聊的多好！我不傻，不傻。等下朋友们又要骂我了，又说我了，这关系都搞不清楚。这个腊肉越熏越亮，现在炒白菜。等一下就可以开饭喽。鸡汤也差不多了。鸡汤，找了个红薯粉啊。
从这边放到鸡蛋里面吃。对，放到里面。吃饭，吃饭啊！要炒嘞。辣椒往里面弄一下，辣椒油过来。来，把那放下，那个辣椒油，放那个香肠。香肠，我等一下再吃。我给你尝一下啊。还给我尝一下，这个香肠你早就一早就吃过了。咋样？味道白，可以了。我们是要炒的，它要比炒的好吃一点。鸡汤咋样了？差不多了，我放盐，放点盐进去就行。多放点盐吧，不要太咸了。这种柴火灶炖的土鸡汤就是鲜嘞。这两个小家伙就守在这里，等着鸡汤。让妈妈给你们两个盛一点，你尝一下。嗯。怎么样，味道？可以。哎，这个鸡汤。可以，清水鸡汤。开始吃饭。好吃吗？我一杯。我一杯，好好吃。吃饭。这辣椒，你吃吗？我一杯，你看。我今晚要吃鸡蛋，你今晚还要输液。妈妈，嗯，特别的香。哎呀，你要给妈妈点个赞呀。给妈妈点两个赞。这个油怎么点呢？那个鸡肉不够味，你可以沾这个味。嗯，大家好，那些好汤啊！哎呀，这个鸡腿有这么香吗？你这个白菜比鸡汤先干完。这个鸡汤里面烫青菜，好舒服的。剩了一点鸡汤，他拿着这一汤白菜吃。哎，真的，这个鸡汤太好喝了，真的，我今晚喝汤都喝撑了。在感冒的时候，有个女人的悉心照料啊。真的是幸福，大家别羡慕哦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我们这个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现在饭也吃完了，又要准备开始打包腊肠腊肉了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